你好，欢迎来到我们的频道。在我们开始之前，请你先做一个深呼吸，抬头仰望。如果现在是夜晚，你或许能看到几颗星星，但你是否曾真正思考过，在那片看似静谧的夜空之上，究竟隐藏着怎样的浩瀚与未知？我们每个人从古至今都曾问过这样一个终极问题：这一切的尽头在哪里？宇宙有边界吗？如果它有，那宇宙的外面又是什么？这个问题不仅仅是哲学家的沉思，更是物理学家和天文学家毕生探索的圣杯。长久以来，我们以为自己对宇宙有了一个基本的认识，但如果我告诉你，就在2025年，一系列颠覆性的研究成果正像一场宇宙级的海啸冲击着我们百年来建立的认知大厦，甚至可能彻底改写我们关于现实的定义。今天就让我们一起踏上这段超越想象的旅程。我们将首先测量我们能看到的世界，可观测宇宙究竟有多么庞大，然后我们将潜入科学理论最疯狂的深海，探索宇宙之外可能存在的奇异景象，最后我们将为你独家揭秘2025年的最新发现是如何让我们站在了宇宙学革命的门槛上。准备好了吗？这趟旅程将会挑战你的每一个常识，颠覆你的所有认知。让我们从第一个问题开始，我们能看到的宇宙究竟有多大？当我们谈论宇宙的大小时，我们首先需要厘清一个至关重要的概念，可观测宇宙。这并不是指宇宙的全部，而是指以我们地球为中心，光线在宇宙诞生至今的138亿年内所能传播到我们这里的一个极限范围。你可以把它想象成一个巨大的球体，而我们正处于这个球体的正中心。这个球体的边缘并不是一堵实体的墙，而是一个时间的边界。任何在这个边界之外发生的事件，其光芒至今还没有足够的时间抵达我们的望远镜。那么，这个我们能够窥探到的宇宙疆域直径究竟是多少呢？答案可能会让你感到困惑，930亿光年。这就带来了一个著名的悖论，既然宇宙的年龄只有138亿年，为什么我们能看到半径远超138亿光的范围呢？难道有什么东西超越了光速吗？答案既是否也是是，没有任何物质可以在宇宙空间中超越光速，但空间本身却可以。这里需要引入宇宙学的核心观念，宇宙膨胀。自138亿年前的大爆炸以来，宇宙的时空结构本身就一直在伸展。你可以想象一个正在被吹大的气球，气球表面画着许多点，代表星系。当你吹气时，气球表面积扩大，每个点之间的距离都在变远。对于任何一个点上的观察者来说，远处的点远离自己的速度比近处的点要快得多。一个138亿年前从遥远星系发出的光子，当它踏上朝向我们的旅程时，它与我们之间的空间也一直在被拉长。光子奋力前行，而它脚下的路却不断延伸。经过138亿年的漫长旅行，当这个光子最终抵达地球时，那个发出它的星系由于空间的膨胀，如今已经被推到了距离我们大约465亿光年的地方。所以930亿光年的直径就是我们理论上所能观测到的极限。这片浩瀚的区域里包含了至少2万亿个星系，我们的银河系在这个尺度上渺小的如同一粒沙。这里面存在着比地球上所有沙粒总和还要多的恒星。我们还观测到了跨度达100亿光年的巨大结构，五仙北冕座长城，它占据了我们可观测宇宙直径的1/9以上。那么在我们视野的尽头那465亿光年之外，我们能看到什么？是一片漆黑的虚无吗？不，我们看到的是一堵光墙，被称为宇宙微波背景辐射的古老光辉。这是宇宙大爆炸留下的余烬，是宇宙诞生约38万年后，从一片炽热不透明的等离子体中第一次得以自由传播的光。这堵墙就是我们用光所能看到的最古老的过去。现在我们已经丈量了我们家的范围，一个直径930亿光年的巨大球体。但真正令人脊背发凉的问题来了，在这个球体之外是什么？对于可观测宇宙之外的世界，科学家们提出了三种主要的可能性，每一种都足以挑战我们对存在本身的理解。最简单也最符合当前主流观测的答案是，宇宙之外就是更多的宇宙。我们的可观测宇宙并不是什么特殊的存在，它只是整个无限宇宙中被我们的视野所框出来的一小块区域而已。这个观点基于对宇宙形状的测量，根据目前最精确的观测，我们的宇宙在极大的尺度上是惊人的平坦的。这意味着宇宙的曲率为零，
在这样的宇宙中，两条平行线将永远保持平行，永不相交，空间会向所有方向无限延伸。如果宇宙是无限的，那么在我们930亿光年的世界之外，就是更多的星系，更多的恒星，更多的行星，甚至在某个遥远到我们永远无法到达的地方。由于物质的排列组合是有限的，可能会存在另一个和你一模一样的你，正在看着一个和你一模一样的视频，思考着同样的问题。这就是无限宇宙带来的令人不安的推论。然而，平坦只是可能性之一。根据爱因斯坦的广义相对论，宇宙的整体几何形态还有另外两种可能，闭合的球形宇宙和开放的马鞍形宇宙。让我们聚焦于闭合宇宙这个奇异的模型。想象一下，你是一只生活在气球表面的二维蚂蚁，无论你朝哪个方向爬，你永远不会找到这个世界的边界，但只要你一直走下去，最终你会回到你的出发点。你的世界是有限的，但却没有边界。闭合的宇宙就是这个概念的三维升级版，它是一个有限的四维超球体，它没有外面，因为它所有的空间都向内弯曲，闭合在了一起。在这样的宇宙里，如果你朝着一个方向一直飞行，理论上，你最终会从相反的方向回到地球。近年来，一些对宇宙微波背景辐射数据的分析显示出了一些异常。这些异常用平坦宇宙模型很难解释，但如果假设宇宙是轻微闭合的，却能得到更好的拟合，甚至有理论提出，宇宙的形状可能更复杂，像一个三维的甜甜圈。虽然这还不是定论，但它动摇了平坦宇宙的绝对地位，暗示着我们的宇宙可能是一个有限的、自我包含的实体。如果说前两种猜想还是在我们宇宙的框架内讨论，那么第三种猜想则彻底打破了这个框架，这就是多元宇宙。多元宇宙不是一个单一的理论，而是一系列理论的总称，其中最引人注目的是永恒暴胀和弦理论。暴胀理论认为，在宇宙大爆炸之后的极短时间内，宇宙经历了一次极其剧烈的加速膨胀，而永恒暴胀模型则提出，这个暴胀过程在某些区域从未停止。我们的宇宙只是这个永恒暴胀的超级空间中因能量衰减而形成的一个泡泡，在这个超级空间里，新的宇宙泡泡还在不断的诞生，每一个泡泡都可能拥有截然不同的物理常数和自然法则。在某些宇宙里，光速可能更慢，引力可能更强，甚至可能没有我们所知的物质形态。源自于试图统一所有物理学的弦理论，认为我们的宇宙可能是一个三维的膜，漂浮在一个更高维度的体中，在这个更高维的空间中，可能还存在着其他的魔宇宙，与我们平行共存，彼此之间只隔着微小的维度距离。甚至我们宇宙的大爆炸可能就是两个魔宇宙相撞的结果，无限延伸的家园，自我闭合的牢笼，或是无数异世界海洋中的一滴水，哪一个才是宇宙的真面目？在过去，这似乎永远是无法验证的猜想，但现在情况正在改变。2025年，我们迎来了观测数据的大爆炸，而这些数据正在指向一些令人不安却又无比兴奋的结论。欢迎来到风暴的中心。2025年，宇宙学正经历着一场前所未有的巨变，几个长期存在的乌云在最新观测数据的催化下，似乎预示着一场革命的到来。长久以来，宇宙学家面临着一个巨大的麻烦，被称为哈勃张力。简单来说，我们有两种测量宇宙当前膨胀速度的尺子，一把尺子测量早期宇宙，通过分析宇宙微波背景辐射来推算今天的膨胀率，另一把尺子测量晚期宇宙，通过观测临近星系中的超新星和造父变星来直接测量膨胀率。问题是，这两把尺子量出来的结果始终对不上。晚期宇宙的测量结果显示，宇宙的膨胀速度比早期宇宙推算出的要快大约 9%。 一开始科学家们认为这可能是测量误差，但经过哈勃望远镜，特别是进入2024到2025年，詹姆斯韦伯望远镜提供了前所未有的精确数据后，这个差异不仅没有消失，反而变得更加确定无疑。这意味着什么？这意味着我们奉为圭臬的 LAMDAC-DM 标准宇宙学模型，这个描述了宇宙由普通物质、暗物质和暗能量构成的理论，很可能是错的，或者至少是不完整的。2025年的宇宙学界正以前所未有的紧迫感寻找这个差异背后的真相。新的理论层出不穷，也许暗能量并不是一个常数，它的性质会随时间改变，也许宇宙中存在着一种我们从未发现过的被称为暗辐射的新粒子，甚至这可能意味着爱因斯坦的广义相对论在宇宙学尺度上需要被修正。无论答案是什么，我们几乎可以肯定，宇宙的演化故事即将被重写。宇宙中另一个巨大的谜团，就是占据了宇宙智能 27% 的暗物质。我们知道它存在，
因为我们能观测到它产生的引力效应，但我们从未直接看见过它。然而在2025年底，一篇由日本天文物理学家发表的论文在全球科学界引发了地震。报告宣称，通过分析费米伽马射线太空望远镜长达数年的数据，他们在银河系中心发现了一种非常特殊的伽马射线信号。这个信号的能量特征和空间分布与主流暗物质理论若相互作用大质量粒子相互碰撞并湮灭时所产生的信号高度吻合。这是我们第一次可能直接看到了暗物质存在的证据。当然，科学界对此持极其谨慎的态度，因为非凡的主张需要非凡的证据。全世界的科学家们正在紧急调用其他望远镜，试图从其他暗物质富集的区域寻找同样的信号以进行验证。如果这个发现最终被证实，那将是诺贝尔奖级别的史诗级突破。它不仅将揭开暗物质的神秘面纱，更将为我们提供一把钥匙去解锁宇宙最深层的结构之谜。自从詹姆斯韦伯望远镜投入使用以来，它就不断地给我们带来惊喜，或者说惊吓。它窥探到了宇宙大爆炸后仅仅几亿年的宇宙黎明时期，并在那里发现了大量远比我们预期中更庞大、更明亮、更成熟的星系。根据旧的理论，在那个混沌的年代，星系应该是小规模的，正在缓慢形成中。但韦伯看到的却是些已经拥有数十亿颗恒星、结构复杂的怪物星系，这完全颠覆了我们对星系形成速度和方式的理解。到了2025年，随着数据的积累，这个问题变得愈发尖锐，科学家们被迫重新思考，或许第一代恒星的形成比我们想象的要早得多，效率也高得多。或许超大质量黑洞在宇宙诞生之初就以某种未知的方式播种了下来，并迅速成为星系的核心。这些来自宇宙最遥远边缘的图像正在迫使我们从第一页开始修改宇宙的成长史。哈勃张力动摇了宇宙的演化模型，暗物质的幽灵信号挑战着我们对物质构成的认知，而韦伯的发现则彻底改写了宇宙的开端。这三股力量汇集在2025年，共同指向一个结论，我们正处在一个哥白尼式的革命前夜，一个全新的宇宙观即将诞生。现在让我们回到最初的那个问题，宇宙外面有什么？经过这趟旅程，我们明白了，这个问题的答案远比我们想象的要复杂和深刻。我们脚下的这个世界位于一个直径930亿光年的可观测气泡的中心，在这个气泡之外，可能仅仅是更多重复的星辰，无限延伸，直到永恒。又或者，我们的宇宙是一个有限但无边的巨大结构，像一个甜甜圈或一个超球体，在最宏大的尺度上自我闭合，根本不存在所谓的外面。再或者，我们正生活在一个无比浩瀚的多元宇宙之中，我们的宇宙连同其所有的物理法则只是一个巨大泡沫海洋中的一个微小水滴，在它的外面是无数个我们永远无法想象的奇异世界。在2025年这个节点上，我们比历史上任何时候都更接近答案，却也面临着前所未有的困惑。哈勃张力告诉我们，驱动宇宙的力量可能远超我们想象，暗物质的疑似信号则像一束来自幽灵世界的火炬，即将照亮宇宙的黑暗面，而那些本不该存在的早期星系则证明了宇宙的创造力远比我们的理论更大胆。我们就像一群站在一扇宏伟大门前的探索者，门内的房间是我们已经认识的宇宙，而门外是充满无限可能的未知。2025年的这些发现就像是门锁被撬动时发出的清脆声响，我们还不知道门打开后会看到什么，但我们知道我们眼中的现实将被永远改变。人类对宇宙的探索是一场永不终结的接力，我们这一代人有幸站在了这场宇宙学革命的浪尖上，我们窥见了冰山的一角，感受到了深海的脉动。下一次当你仰望星空时，请记住，你所看到的不仅仅是过去的光，更是指向未来的谜题，而解开谜题的钥匙或许就藏在我们即将推开的那扇通往宇宙之外的大门背后。